又咳嗽啊，又咳嗽。哦，在填那个，在填那个，地形的某的地方的时候，一方面用金属啊，再用金属支架哇冲那个水呀、哇冲过去啊，在胸部那边，像冲水一样哇哇哇哇哇哇啊，冲过去的时候胸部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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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用水再把里边的那个残留物把它洗出来，把那个或者残留物洗出来，连残留物都不留，把它洗干净了以后，然后哇，然后再把那个金属再把金属填进去，再把金属填进去啊。原来为什么说地球不结实呢？啊，一方面里边是空心的啊，另外一个没有有那个固定的支撑物在里边啊，没有支撑物在里边啊。所以呢，现在这次外星填进去的是很结实的东西填进去，很结实的，填到地心啊，这是要加速它啊，加速它啊。原来是水冲的时候啊，水冲的时候引起的咳嗽啊，所以说那个这次讲的淋浴啊、咳嗽啊都是那个液体啊，那个让你冲击啊，都是连贯的事，连贯的。